你上一次独立思考不依赖 AI 解决问题是什么时候？ AI 很强大，我自己也天天用，但有一件事我最近越来越担心，我们正在把思考这件事悄悄外包出去。你有没有发现，遇到问题第一反应不是动脑，而是打开 AI 写东西，直接让它生成，然后复制粘贴做决定。先问问 ChatGPT 怎么看，这不是效率，这是认知的慢性退化。研究表明，一个能力如果长期不用，就会真的消失。批判性思维、创造力、独立判断，都在我们一次次让 AI 来的瞬间悄悄流失。更可怕的是， AI 会自信地给出错误答案，而过度依赖它的人已经失去了辨别的能力。医生误信 AI 诊断，律师引用 AI 编造的判例，普通人把 AI 当情感支柱，这些都已经真实发生了。我们还要警惕另一件事，当我们的生活越来越依赖少数几家公司的 AI 系统，我们的自主权正在一点点让渡出去。AI 最好的状态是放大你的能力，而不是替代你的思考。